我们现在在去 Amsterdam Forest 的路上，这是 Amsterdam Forest 的 map。然后下周我们会和佩苏的同事一起过来。这条河是不是很大？然后这些人都在这儿划船。那下面正在准备划船的东西。还划得挺快。河边上有一个餐厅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荷兰这边基本上是没有人有任何的防护措施，然后大家都在这儿一桌一桌的吃饭。佩苏正朝我走过来，有什么吃的吗？我们俩现在去 Amsterdam Forest。夏天边骑车边吃冰淇淋挺不错的。进入了阿姆斯特丹的森林。哇，这个天气还不错哈。我们是阿姆斯特丹森林探险队。前方发现2人2狗，请注意 over， 这里好像森林哦。我想到这儿吃。OK， 在这儿吃好吗？我们在湖那边停着吧。好，听老公的。有一群人在踢足球，这个湖那边吧。现在到了阿姆斯特丹森林中的一片湖，我觉得与其叫它森林哈，不如说是大草原。挺不错的，看看风景。你可可以把那群人的声音都消掉。You guys are not going to be here on time. Are you always the earliest to arrive? I have an Amsterdam. Do you live near here? Where do you live? 我们在等佩苏的同事。
she brought a drone. Oh my god. She bought a drone and then she brought the drone. Oh, it's more like this. This VXX. It's kind of. Yeah, he's whole team, buddy.